可能我的经济压力是比别人少，没错，可是就承受压力是不同的，要为家族、为生命去打拼，对。我是邱义伟，今年32岁，石志轩第三代传人。OK 吗？我小时候来这边就搞破坏，年纪还小，所以来这边就是当玩耍，就看看有什么饼，就拿来捏捏，然后尝一尝。你一开始来这期没有想那么多，因为我只是还在摸索这个行业，所以一开始是去跟师傅去学做饼的技巧。有时候去上课，去了解更多食材的它的原理跟它的效果，做出来的产品的感觉不一样。像我们之前的饼就偏硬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会去跟师傅讨论说，为什么饼会这么硬？那当师傅就是说，因为我们不是用猪油，因为猪油的油性会比奶油好，但是我们不能因为用奶油之后，它的口感就变不好吃。这是不可以，所以一定要想办法，要怎么样才能让奶油的口感又像猪肉块这样松松的、软软的这样。后来我们就用沙拉油去替代一些奶油，它整个口感起来就会比较软嫩。然后我们的用料，我们都有挑过，我们不会用那种不好的材料，就是我们自己不吃的东西是不会给别人吃的。慢慢的在接触到外场跟一些比较细的工作，像是有些推销部分，或是去了解各种饼的故事之类的，就慢慢有那个使命感就有出来了，就觉得说，这是我阿公留下来的，对，那我应该继续把这个糕饼事业传承下去。因为这间店历史大概90年了，可能老一辈人知道，石志轩是家有名的饼店。可是年轻人知道并不多。你怎么做，大家都在看。可能大家看你们是一前两代做得很好，那到你，大家就会盯着你看，说你第三代能不能继续撑下去，还是你会把它弄到垮？这就是压力所在的地方。他们现在老员工大多退休都没问题，是以后我怎么有新员工进来该怎么办？因为我们现在有个断层在，现在人都带不太下去，所以说要学技术的人真的比较少。就能做多少算多少，现在只能这样想，因为你知道传统的东西到底能撑多久，没人知道。有些东西还是得传下去的。拿送蛋糕。等一下。责任啊，因为我们是做传统食品嘛，每一个产品都有它的故事，它故事都是因为它的故事都是由祖先而来的，每个东西它都是有原因。那我们就是把这个传统的食物让更多人知道，一直传承到下一代、下一代的下一代，大概是这样吧。手工面它吃起来的感觉是感觉比较活的，比较有生命的这样子。功能因为拉出来的每一条面的粗细它都不同，而且同一条面的部位不同，它的粗细也会不同，所以吃起来就是有那种比较活的那种感觉。
小时候都要帮忙采茶，所以那时候就觉得采茶很辛苦，而且很无聊。在国中的时候有去邻居面线工厂打工，帮忙绑面线。绑面线跟采茶这件事情，人家绑面线来的比较轻松一点，而且面那每天它都不一样，那茶叶都一样啊，就一直采，所以就想说跟家里人说，那我要去学手工面线这样子。把盐水加下去，它就像有生命了。它加了盐之后，那个面的面团的韧性就会变很有韧性。就是每天我们就要跟着它的不同的温度、湿度去做一些经验的调整。你每个环节的这个洗面跟粗细的控制是很重要的。可能一天下来起码都要12到15个小时，早上5点就去做，回来可能8、9点的时候回到，就觉得这样子的过程其实还蛮累的啦。我一直在问自己，其实以后是不是都要过这样子的一个生活。所以我就在思考，我如果有办法把机器本身设计好，做起来的口感是一定不能动，那我就是在中间的过程增加一些辅助的一些设备，让师傅比较轻松，或者不用浪费一些不必要的时间。从原本起码12个小时以上的过程，可能我就是尽量把它缩短到可以8、9个小时把它完成这样子。其实手工面线这样子的一个产业要你延续下去，它就是必须要加入现代一些设备一些东西来，才有办法延续下去，不然它就可能只能够做一个纯粹的表演。你如果要增加你的客群，那你可能就要接受更多的检验，更多不同的想法，你才有办法让更多的人来接受。那我觉得手工面线在台湾，在以前农业时代，它算是很重要的一个产品之一，必须要让更多人来认识手工面线，甚至下一代年轻人或者小小朋友，让他们成为手工面线也是他们回忆的一部分。那这样的产业，这样子的一个文化才有办法传承下去。我喜欢交朋友，因为我往这酿啤酒，我不喜欢一个人酿，喜欢找朋友，因为他酿啤酒就纯粹就是时间的等待，包含你在煮啊或者发酵，都是时间的问题而已，你不用做太多的工序，所以等的时候你就可以跟朋友一样喝喝酒、聊聊天，或者打打扑克牌，等他煮完，对，所以其实那个过程很好，然后过完一个月之后，我们还可以再把这酒打开。还是同一批人，对，所以其实那感觉是很好的。高三的时候有一个要做个专题，但是想说不然做个啤酒好了，然后我们把高粱放入啤酒里面，取代一部分的麦芽再去做，最后酿出来了，哇，好难喝哦！如果放到现在来看啊，我觉得它没有成功，甚至可能有发霉，我觉得。但是觉得酿啤酒这件事情是有趣的。自酿啤酒
让我有一个不同标签。我认识到了很多的农民，然后我认识到了很多，比如说做广告的，或是不同的店家，他们本身对精酿啤酒有兴趣，所以我因为我会酿啤酒，所以我交到了，我在大学应该是不会接触到的一群人，然后这群人到现在都有联系，所以我觉得很不一样。只要会煮水就会酿啤酒，对，我们需要让大家知道酿啤酒并不困难，你今天酿啤酒并不是学一个技能，而是纯粹一个下午好玩，这是我们想要营造的氛围和感觉，所以这和很多人当初踏进来想学酿啤酒的目的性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但如果你一直局限在为了培养一个新的技能新的兴趣，其实很多人是不愿意尝试的。对，但如果说只是好玩，那先让别人踏进来，那后续他会不会持续下去，那我们就碰碰运气，但至少他愿意尝试，那我们让那个尝试的可能性多一点大一点好玩一点。对，是我们做的这个 kit。 我觉得让啤酒更有趣是吸引人去尝试的可能性，不同的喝酒方式，不同的产品呈现，或是不同的活动，或是更多的异业合作，我觉得会有助于让不同的消费者踏入这个圈子去试试看。所以我们有找很多的台湾其他酒厂，就像有鬼啤酒或台虎啤酒，然后他们拿出他们卖的最好还有最有名的酒款的配方出来，让我们做这个精酿啤酒套组，所以变成说消费者就可以买到跟市售啤酒一模一样的配方来酿造，把它酿出来之后可以直接甚至直接买瓶装酒来做比对，看自己酿的跟酿酒师酿的谁酿的比较好喝。我们希望有机会可以让我们来定义什么是精酿啤酒，然后让这个产业更完整，然后大家的关系更紧密，然后透过我们让酒厂跟消费者之间可以拉得更近一点，不然其实原则上讲，消费者就只是觉得他只是买一个瓶装酒，但是我觉得这样不够，所以他需要更认识这样子的东西，然后他的背景是什么，为什么会有这瓶酒，为什么他会卖得比一般商品更贵，那他的原因在哪里。觉得做料理这件事情啊，是将心比心。很多人会想说，我希望他吃的是营养的，可是这不见得是小孩要的。那既然这样，为什么你一定要逼小孩子去吃他不喜欢的东西？他如果今天打开便当的时候是开心的，这才是我要的目的啊！我要的是他开心啊。一开始会觉得做便当是很累的事情，可是其实你回头想，你会发现其实便当反而救了我。在那个时候，无论是亲子关系，无论是对一个家庭主妇来讲，就是他能够去把一个东西做出一个成就感出来的时候，然后又同时能够顾虑到我的照顾小孩的这个能力，我觉得是很有帮助的。我必须讲哦，家庭主妇在尤其是在台湾社会，很多人我相信那个比例应该还是很高，就是他会觉得说，你只是在家里带小孩的，啊，这个有什么难的？带小孩有很麻烦吗？你整天都没事。然后很多人也会觉得说，家庭主妇就是跟社会脱节的人。然后呢，小孩子大了以后，人家就觉得说，那你都没事，那你想要干嘛？很多的家庭主妇，他今天为什么这么努力要把饭煮好，是因为他
他很担心别人会觉得说，你都已经在家里没事了，为什么还不能把饭煮好这件事情？你看我们这样子在做，然后你可以稍微再回来看一下，其实这个肉是不是都熟了哈？那你现在重点就是我们的栗子是不是要你的软度？这也是为什么我会愿意上课。其实上课对我来讲很累，那为什么我要继续教？因为我其实在课堂上，我觉得我其实帮了他们不止厨艺的问题，有的时候是心理的问题。对，因为我觉得他们会来上课，就会觉得说，哦，原来我不需要每一天煮三菜。哦，原来我可以这样子，我就可以讨价钵，我就可以轻松一点。哦，原来我可以不用这么在意别人跟我讲说我小孩子应该吃这个。我觉得很多时候他是因为在这个课堂上，他的心结解开了，他回去其实是开心的，然后他就觉得说，哦，我的人生又可以走下去了这样子。很多的时候，妈妈在无论教养、无论在煮饭这件事情，他们受到的压力可能来自于老公，来自于婆婆，可能来自于其他的家人，甚至来自于同学的家长都有。他们可能会跟你讲说：“哦，我觉得这样子比较营养，你应该这样弄啊，你怎么可以给他吃这个？这个不营养。”对，其实我觉得很多时候妈妈没办法做自己，是因为这些外在的原因。妈妈其实很了解自己的小孩，妈妈知道小孩子喜欢吃什么，可是你因为别人的一句话，哦，觉得好像应该要给他这个才对，你因为这样子，然后你就把这些东西放在小孩身上，你明明知道他不喜欢，可是你放进去了，对，然后这会造成什么？小孩子跟你之间的关系紧张，小孩子会觉得你不了解他。像我现在当妈妈20年了嘛，那这20年下来，你说发生过很多事情吗？的确，我必须讲，我的每一步我都会自己怀疑很多很久，因为我都想说，我今天做这个决定会不会害了我的小孩？人家都在补习的时候，他在玩，其实你很挣扎。你看他很快乐，你会想说，哦，我现在让他放任了，将来我的小孩子要是没成就，是不是我的错？我们当初在怀孕的时候，生小孩的时候，其实每一个妈妈，我相信在怀孕的时候，你要的就是小孩子健康平安而已。如果说你只要他健康平安，为什么你还要去把这些东西放在上面呢？我觉得妈妈应该要培养自己的兴趣，然后你应该要有一个自己的想法在。你不是为了小孩而活，你要为自己而活，因为有一天这些东西最后还是会剩你自己。能不能够把自己的本性保持好，能不能够把自己的兴趣维持住，能不能替自己找到更多的可能，我觉得这个比什么事情都更重要。咱也无好命，明仔日干多想活好啊！啊，即摆无人趁，就是爱拢爱靠地肉上来多想活。
天天过年就到啊，六十六啊，卖五十年啊，十万年啊。十八行讲开始就卖个单，头前是去发电所卖，发电所卖好啊，啊十八行讲伫兴的时，就来十八行讲卖。哎，脚直直爬起来，袂行，这脚，脚都有啦。你个炖较咸，啊油较香嘞，啊就较好食。汤头无咸啦，咸啊，啊就无香味。汤头爱下较济，再开放。阮这大汉囝就吃好，过来就安尼较适应用，因为是不离搞啊做，那我那个迄个地价低的啊，干啊在做，石头做外快，因为做房屋石头做外快，三十七岁就往生去，不要点点子。我阿妈七十几，七十三才无去，伊真真垃圾，伊永远搁咧转过。半暝就都死个，再个夜就去，我日到位都要行去啊。伊在我娘干囝差不多，伊大生无在我囝，才无去，差六个月啊呢，差六个月啊呢。给侬我哩用啊，阿妈家姐说咧，提钱出来用。啊，无我今朝我也袂用上，今仔上了先个袂得破，今仔上了先个袂得破，啊，咱老伙子也袂用什么钱。伊遐出门较娱乐啊，来保养袂较娱乐，对厝较稳当，啊，对出门都唔知天地啊，过去了都过去啊，哎，较无想啥，啊，对厝较会想啥，啊，出门袂啦，出门你遐我伫遐，大家讲大家笑，较有过去。Thank you.